人生像一个巨大的游乐场，每一个角落都藏着未知的惊喜，在这里玩得开心比玩得好更重要，没有输赢，只有无尽的乐趣和探索。曾经的我很内向，游乐场心态给了我勇气和动力，激励我尝试各种职业。我兼职当过网络接线员、滑雪教练、快递小哥、销售、中介，在不同的体验中学会了网络接线的知识，发现了藏在巷子里的美食，交流和应变的能力获得了极大的提升。每一次的失败都只是告诉我这个方向不对，换个方向再试试。就像现在流行的职业交换体验活动，让不同行业的人体验那些从未触及过的职业，我也在这场体验中不断探索成长。毕业后我怀揣抱负，决定前往北京开启北漂生涯。几个月不间断的投简历面试，因为我的父亲是做生意的嘛，所以他认为我在外面工作非常的辛苦，然后挣的还没有他的一个经销商挣得多，所以说他非常希望我能够回家啊，然后给我安排一份工作。相比小城市的安稳舒适，我更想在大城市追寻无限的机遇。如今我如愿以偿，在上海一家大厂担任软件测试工程师。以前我觉得穿得舒服就行，网上流行的办公室随性穿搭说的就是我吧。刚到上海的时候发现周围的人都很会穿搭，精致时髦也提升了我的审美，于是我就开始尝试改变，不太擅长搭配，就养成了成套买衣服的习惯。虽然偶尔会有一些精致羞耻症，但现在看来，用心挑选和讲究的穿搭不仅让生活更有目标感，也是对生活的热爱。曾经的我也享受独处的宁静，但现在渐渐发现，不能分享的快乐不是真正的快乐，和大家在一起的快乐氛围远比一个人的时候要快乐的很多。期待未来能有人陪在我的身边，一起体验各种有趣的活动，分享彼此的快乐。